桃园镇内不管是菜市场还是市区内都有划设汽机车的停车格，方便给民众停车。不过近日有民众向民意代表徐玉珠反映，市场内的机车格竟然都被摊贩占去了。那么卖场前也会看到几台汽车以及下货的货车，几乎是找不到车位。那么徐玉珠在定期大会上也要求公所拿出魄力，把这样的乱象尽快改善。玉里镇内不管是菜市场还是市区内都有划设汽机车的停车格，方便给民众停车。不过近日有民众向民意代表徐玉珠反映，市场内的机车格竟然都被摊贩占去，卖场前也会看到几台汽车以及下货的货车，几乎找不到停车位。徐玉珠在定期大会上要求公所拿出魄力，把这样的乱象尽快改善。厂商要下货根本没办法过耶，不止里面的停车问题耶，这个我几乎每次咨询都有在提这个问题。我上一次陈光耀陈科长当时在当所长的时候，我有请他去擦牌子也没用啊。是，你们的魄力跑去哪里？我都感觉到好失望耶。针对停车场的管理，玉里镇公所回应，目前只有花莲市有在做停车管理，并且是针对道路以外的停车场用地来做管理。玉里镇公所会再多参考其他的停车管理办法。那个他们来联系，那针对交通道路范围内的部分，是不是可以按照道交条例来办理？徐玉珠说，希望公所能够拿出魄力，甚至是与玉里分局合作，看是如何整顿排除乱象，让民众不仅是在市区或者是平和路、民权街等停车场都能够安心的停车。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。